Hello，大家好，我是小袁同学。今天呢，跟大家想交流和分享的一个话题呢，就是关于这个底片的数字化翻拍的这件事情哈。那一直以来呢，我是用我很早以前跟大家分享过的 Negative Supply 这套系统呢来做底片的这个翻拍的。但是这套系统呢，在我这边的这个应用呢，它仅限于135和120。那随着我拍大画幅越来越多，然后我一直把4:5和810呢是用爱普生的这个扫描仪去翻拍的，但是呢，一方面呢，那个扫描仪呢，它会很难去克服那个牛顿环的这个问题。第二呢，我那个扫描仪呢，时不时它会坏掉啊，它会出绿线、出红线、出各种各样的奇怪的这个症状，然后就非常非常的这个头疼。从去年的下半年开始呢，我又一直在讨论说，我怎么去做，我的4:5和810底片的这个翻拍。那在元旦的时候呢，东正光学DZO 那边呢来问我说，哎，有没有兴趣来体验一下我们的这个工业扫描镜头？那对于我来说，工业扫描镜头呢是一个非常陌生的一个领域，因为它不用在民用的这个消费领域里面，所以我对它一无所知。之前的话呢，我的翻拍系统呢是这一套啊，这套是索尼的 HCR 和腾龙的这个90 2.8 代的微距镜头。那么拿来翻拍呢，我觉得基本上好像也够用，因为这台相机呢是有6000万像素啊，然后这个镜头呢它有1:1和1:2的这个放大倍率，我觉得好像也能拍了啊，也能够完成我大部分的这个胶片的这个翻拍的这个任务。它没有办法去解决4:5和810的这个翻拍，然后正好东正拿来了这支镜头啊，这支是它的这个一个工业扫描镜头，它的光圈是 f4.2到 f16，然后呢上面接了2个这个 M72的这个接筒，然后问我说有没有兴趣来体验一下这个工业扫描镜头，那我就学习了一下，我就说这个工业扫描镜头到底是个什么神圣的这个东西，因为它跟我们距离还是比较遥远。那正是因为这个原因呢，我到网上去搜了一下，然后我认识了我们山东的鲁大师啊，我跟鲁大师有一番交流，然后他就教了我很多的关于这支镜头、关于工业扫描镜头的一些常识啊，因为基本上我们用不到那个工业扫描镜头，是因为它的分辨率非常高，它的分辨率像这支东正的这支镜头，它的这个分辨率呢大概是在3.5微米的这么一个很小的一个扫描线上面，然后呢它的上场是要求极其平坦。那么这支镜头的它给我的一个参数呢是上场的这个平坦率大概是在0.035%的这么一个区间，也就是说几乎是可以忽略不计的，是非常完全平坦。那平坦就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它从中心到边缘的这个分辨率基本上是保持一致的，是非常好的。那不像我们的民用的消费级的这个相机镜头来说呢，它的中心的分辨率是最好的，但是呢，慢慢的到边缘呢，它就开始劣化了。那这个劣化呢，在工业扫描镜头里面呢是不允许的啊，因为它主要是用来检测电子元器件或者说那个工业产品啊，它是不是能够保持一致的这么一个扫描的这么一个过程。所以如果你边缘拍出来是不行的话，那么它就达不到这个扫描的这个要求啊。所以它基本上都是用在工业自动化生产方面的这个东西。那我就问他们说，这个镜头现在也是可以用在民用的这个程度上面的吗？那么答案基本上是肯定的。那么当然，它的这个镜头呢是，虽然它光圈有这个4.2啊，但其实它是不是以这个氛围焦外见长？这是我们经常用来讨论镜头的一个素质的一个指标，它就是平坦然后这个分辨率高这么样一个细节。那所以呢，我把它拿过来了以后呢，那我在
又请鲁大师呢帮我做了这么一个转接板，这个呢是 M72转2帕口的这么一个转接板。那么有了这块转接板以后呢，我就可以把它转接到我的2帕的机身，然后后面可以用我的飞丝的这个后背。那这几乎就是我现在能够达到的最好的一个拍摄的一个工具了。那你想5440 1.5亿像素的16比特的这么一个这个后背啊，那么配合这样的一个高分辨率的这个工业扫描镜头，那么对于我的这个底片的这个翻拍呢，到底会有怎样的一个影响 ？OK， 我现在已经把我的这个2帕的半个身体已经架上去了，然后我这边给它把镜头给装上去，然后开机，然后我们这边把光源给开一下。那我现在把这张标板呢，就放在我的光源上面。现在把它给调一下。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其他地方，比如说这个位置。那我们看一下，看这是它的这个两条线啊，这里就是数字越大它就越细。然后我们把它放大了看，我们直接挪这边会更清晰一点。OK， 这个标板呢，实际上是只是来显示它的惊人的这个分辨率哈。然后呢，我是想通过一个实操的这个流程，来给大家看一下这台相机的这套翻拍系统啊，到底要好多少啊？OK， 我就先演示这个我们飞利科学它的这个载具，来看一下整个一个翻拍的一个流程哈。这是我自己的一个操作的这个感受，但不代表它就是一个标准的这个流程，所以大家可以结合自己的这个感受和想法呢，来做一些改进和尝试哈。OK，大部分的这个4:5的这个载具呢，就其实还是相对来说会比较的统一啊。它这里有一个底座，然后这边有一个片夹。OK， 然后呢，我们这边找到一张我去年在芝加哥拍的这张底片啊。芝加哥那次呢也拍了很多，也拍得很棒。然后呢，觉得这么好的一个底片，我应该好好的把它去做一个数字化的翻拍。大概是这么一个高度哈，然后我们再来进行重新的这个对焦到这个位置，然后我们再进行微调，我们可以看到一些非常非常的细节的这个信息带在这个里面。那么这个时候呢，它整个一个，大家看这个屏幕，它整个一个4:5的这个底的这个面积啊，它其实就只有我5440的大概2/3的这个位置。但是这样的话呢，我是可以一下子把它给拍进去的。那么我们先来拍一张，然后呢，在这张照片里面呢，我们先把旁边不要的部分，我们先通通给去掉啊。OK， 这个里面呢，它现在呢 Capture One 呢，它最新的那个版本呢，它是可以直接一键去色照的。我们试一下，哇哦！这有时候我觉得它可能还不是很准，需要你后期的这个调试，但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大的问题。但你会发现一些问题，可能就是你在翻拍的时候存在的那些问题哈。那么刚才是4:5，那么我们现在来看这个810的这个底片啊，有4:5这张底片的4倍大。那么这么大的一张底片呢，我如果要整张把它拍完的话呢，那么这个摄像镜头啊，它要离得老高了啊，对吧？因为它只有0.33的这个放大倍率，然后它没有办法一下子把它给存进去，所以呢，我现在基本上呢都是用这个
拼接的这个方法，我把它拼成9宫格或者拼成6宫格的这个方式呢，把它拼在一起，然后再来做一个转换。那么我们来看一下。那么和4×5的那个载具不同的是什么呢？那810呢，它很显然我是需要在它上面进行平行移轴的。那我没有办法让这个相机进行平行移轴，我只能让底片进行平行移轴。但是目前呢，市面上呢并没有这样的类似的这个产品。我们花了几个月的时间，我和那个拓海大师兄呢进行了这个深入的这个讨论啊，然后他做了一个非常粗糙的一个圆形的一个设备来给我做一个尝试。那这是一块带那个防牛顿环玻璃的这个可以两侧移轴的这么一个载具啊，这么一个载具。然后呢，因为这张底片实在是太大了，那么我需要横向移轴，我同时也需要纵向移轴，其实就是横向和纵向 XY 轴同时移轴的这么一个功能。然后我们先把这个拿走，我们先来测试一下它整个一个工作流。那么这张呢是810的这个底片啊，我甚至想可能很多的同学都不太有机会能够见识到这么大的一张底片，这张足足有一张 A4 纸那么大。然后呢，我把它平放在这块这个上面的这个载具玻璃上，因为大师兄呢把它做成了和810一样大的这么一个面积啊，它其实上面还是要罩一块玻璃板，呢来防止有些底片它弯曲的这个情况，因为它的这个分辨率非常高，然后你差一点点呢，它就会失焦。然后我们来看一下，然后呢，它是和它的这个光源是配套在一起的，底部的单向的这个移轴，然后顶部呢可以做横向的这个单向的这个移轴。OK， 好，那么一个基本的这么一个系统呢，就算完成了。好，那么然后呢，我现在是要把这么高的，我把它就得取下来哈，然后。OK， 这样的话呢，我现在把它降下来了以后呢，我重新在这边呢进行对焦啊，重新对焦。我们放大一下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它能够清晰的看到这个银盐颗粒的时候呢，就说明我们对准了。这个过程很有意思，这个过程如果大家是有暗房经验的话呢，其实暗房的里的那个对焦就是这么一个对焦方式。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那么这个画面上面，我们目前它只能投在这么大一个地方呢，所以呢，我们是需要进行一个底片的这个移轴。我们移到最底端，我们可以看到它这边是有一个边缘啊，然后呢，我们再移到最左端，我们看到一个角，然后我们在这里，我们还能看到一个角。OK， 那么说明基本上这张底片呢是可以通过移轴的方式呢全部给它占领进去的啊。我们现在先从一个角开始啊。那这里面有个很大的目前没有实现的这个问题呢，就是遮光的这个问题啊。底片的旁边呢，它有大量的这光源出现，它会在这里产生一定的这个眩光。按道理呢，实际上你应该有一个遮光罩，对不对？很抱歉，我们现在是一个非常粗陋的这个原型，所以我用一个非常粗陋的这个方式来做一个遮光的这个处理。那么这一边的这个光遮掉了以后呢，我真的是太粗鄙了。然后我们要把这里的光给遮掉，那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其实是有，我不遮的话呢，其实是有漏光和眩光的这个问题的。它其实是应该是在底下是做一个遮光板的这个处理啊，这个希望以后能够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解决的一个办法。好，那么我们先来
看一下这个曝光啊，觉得差不多了。好，光圈 F8，好，我们先拍一张。拍完以后呢，那我们就把它挪到当中。因为每一张照片呢，它需要有重叠，我才能完成拼接哈。所以呢，我这边再遮一下，好，再拍一张。好，那么我们就完成了这个9宫格的810底片的这个拍摄。那么接下来的工作呢，我们就全部是留到了这个电脑上面去做。我就简单偷懒平射了啊，就没有录屏。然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这边呢，我们刚才拍到的是9张9宫格的这个图片，然后我们其实是可以直接在这里拼接全景图的。我们先来让它拼一张全景图哈。虽然我这台电脑已经是更新过了，但是它实际上9张的1.51像素的 RAW 去拼全景图还是会非常吃力，所以它需要点时间去计算这个拼接的这个效果。就是说他说太大了，因为拼出来呢是有8.9亿像素啊，8.9亿像素，所以超过了它的这个处理的能力，所以我们一般把它缩小一下，缩小到比如说75%，就是5000万像素啊。那5000万像素的话呢，它还是可以出来的。好，我们看到整张照片非常好的把它给拼出来了，然后我们直接让它去拼接就可以了。OK， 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已经被拼出来的，大概有5个亿像素的这么一张图片哈。然后呢，这张图片呢，因为它包含了这个外尺寸，所以呢，我们其实先把它给处理一下。好的，然后校准一下，然后我们就可以直接转负片了。当然，转完以后呢，你就会发现，因为它扫描的关系啊，或者说翻拍的关系啊，其实你是需要做后期进一步的这个处理的啊，做一些处理。这样的话呢，能够保证你的这个照片的这个灰阶能够在正确的这个方向上面。好，那这张呢就是我的这个照片了。那么这个照片有多巨大呢？我们现在看到的是810的这个完整的这个尺寸啊，但是我们实际上是可以看到，对不对？它是可以有非常丰富的细节。那么这个细节呢，其实比如说在边缘的部分都会非常的耐看啊。黑白的照片呢，基本上就很耐看啊，然后有很多的细节啊。刚才给大家演示了一下东正的工业扫描头的一些基本的这个常识和基本的一些功能，我给大家扫描和翻拍了这个4×5和810的2张大底片。那实际上这些知识呢，实际上是从我们的鲁大师那边我学来的，他不厌其烦的教了我很多的东西，在这里呢也表示一下感谢。然后我其实也是从鲁大师那边呢弄了一支这个工业扫描镜头，然后这支东正的这支镜头呢，我是要还给他们的，但是这个镜头的扫描的这个效果呢，真的是要比我的这个腾龙的那套东西要好太多，肉眼可见的好太多。所以呢，我是从他鲁大师那边呢，我另外采购了一支施耐德的这个蓝宝石的这个工业扫描镜头。就是工业扫描镜头这件事情呢，给了我很大的一个触动和启发。因为平时首先我们玩胶片的人啊，他是在整个摄影圈里面，他并不是占主流的啊，主流的大家都是在拍数码，玩胶片的还是比较少。然后玩胶片的话呢，你如果是送冲印店的话呢，冲扫店的话呢，它基本上洗完它就直接给你扫了。那基本上它就是用诺日式，或者说好一点的用哈苏 X5来给你做扫描。如果你希望能够自己动手的话呢，基本上我们都是用微距镜头，就像我以前一样，用腾龙啊，
用适马或者说用索尼的这个原厂的这个微距镜头呢来进行翻拍。那这里面呢，实际上是会有很多的这个环节是需要去注意的。鲁大师跟我也聊了很久啊，然后这是一个非常小众的一个领域，也是我以前没有涉及到的一个领域，它弥补了我知识那个盲点啊。那我就是为什么要用这么一套东西呢？我是这么在想，就比如说大家可以看到我平时去拍810啊，就我现在越来越多去拍810，拍810是个很辛苦的一件事情，然后成本也是非常高，它的黑白底片、它的彩色底片更不提了啊，黑白底片也很贵。它比普通的这个120，它比普通的4:5都要贵上很多。我花了很大的力气，我花了很多的这个方法，我拍到了一张很好的810的这个底片。但是我如果用很烂的这个镜头，很糟糕的平板扫描仪去把它去做扫描的话呢，那其实是对我以前前期拍摄作品的一种不尊重。整个一个作品的这个环节，它从前期的构思到前期的拍摄、冲洗，一直到数字化当然我们没有说这个接触印象，没有说这个暗房的这一套东西啊，传统的流程，我们说现代大家比较因为为了分享嘛，大家现在的这个流程主要就是你洗出来了以后，我们要去做一个数字化的这个处理。那哈苏 X5 它是不能处理810的这个底片的。那以前处理810的底片呢，你要么用电分现在也很少你能找到一个很好的这个电分的这个帮你处理的这么一个供应商。然后呢，你如果是用平板扫描仪的话呢，那平板扫描仪就会出现我以前碰到过的那种种种难以忍受的，比如说牛顿环啊，比如说这个色彩啊，比如说高光啊，更何况我那台平板还老坏是吧？平板再怎么样，它的速度、它的精准度都没有我们翻拍来的好。那我现在这套系统呢，它用了很好的这个工业镜头，用了飞思4150最好的这个数字后背，它应该是能够达到数字翻拍里面相对来说啊，这个自用的话呢，是最好的一种效果。但这里面有很多的这个环节和细节，比如说光源的问题，比如说你怎么调频的问题啊，你不能有歪，它的焦平面和呢你的胶片平面应该是保持同一个水平位置。然后它的分辨率的问题，它的后期处理的问题，它的避光的问题，它的等等的种种这个问题，其实还是非常复杂的，它没有那么简单，像我刚才一样，咔嚓一下就拍完就好了，就没有问题了，是有很多问题。那这包括我刚才在拼接的过程当中，可能也会出现一些问题。那飞思的这个 C1 它也是有自己的算法的一些因素。那我有时候会觉得说 Photoshop 可能它拼接起来会更好一点，它会应付更多的复杂的这个情况。但是在整个流程环节里面，翻拍是其中最重要、最关键的一步。你有时候会发现拼出来这个照片怎么这么丑，怎么颜色不对，它老是去色调去不对，有偏色，那很可能就是你拍的时候的问题。那我们回过头去要重新去校准我们所有的这个系统，让它变得非常的准确、稳定和可靠。那这样的话，我们会出来一套非常漂亮、非常标准的这个数字化的这个底片。那么有了这个数字化的底片呢，我们无论是存档还是拿出去印刷，或者说是做中间件去做光放，都是有很好的这个作用的。所以翻拍这件事情，是我们照片爱好者、摄影爱好者在家里就能够完成的这么一件事情。我们不需要去买一个平板扫描仪，我们就可以去做到这件事情。当然，这里面有很多的这个技术一些细节，我们下次再去探讨。但是，今天我们就是匆匆体验了一下，我还是非常感谢东正光学能够借给我这么一套东西，能够让我开启了一个新的领域、新的这个世界。我以来觉得腾龙已经很好了，然后也感谢鲁大师不厌其烦的教了我很多关于这个翻拍方面的很多的知识，帮我走出一些不应该有的误区，然后也帮我制作了这么一个很好的
2帕的这个接口啊，非常感谢。我们希望通过我今天的这个介绍呢，有更多的这个爱好者，有更多的这个朋友们呢，能够对翻拍这件事情呢有一个初步的这个认识，也对这个翻拍这件事情呢有一个，就是它不是很难的一件事情啊。你只要去做到那几个步骤以后，基本上你就能够得到一张很好的这个结果。所以希望大家去体验和尝试一下用工业镜头用工业镜头，而不是用那种普通的存在相曲的、存在很多糟糕的这个分辨率也不是很高的这么一个这个情况下来完成我们的这个翻拍的这个工作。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或者说需要讨论的，希望大家在评论区留言啊。好，今天我们分享就到这里，下次再见，拜拜。